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咱们要聊的这本书是诺贝尔文学奖得主莫言先生的随笔集《不被大风吹倒》。这不是一本摆着架子的学术著作，也不是一部跌宕起伏的长篇小说，而是一本像冬日里的热红薯一样暖乎乎的真心话合集。里面有他写给年轻朋友的公开信，有他聊写作的掏心窝子话，有他对人生世道的细碎思考，还有藏在文字背后的从童年就扎根的人生底色。全书没有华丽的辞藻，没有刻意的说教，全是一个走过70多年风雨的老人，把自己踩过的坑、扛过的难、见过的光掰开了揉碎了讲给晚辈听。接下来咱们就跟着莫言先生的文字一起聊聊，当人生的大风刮来，我们该怎么站稳脚跟。咱们先从这本书的书名说起。2022年5·4青年节，莫言先生给年轻朋友写了一封信，这封信后来就成了这本书的名字《不被大风吹倒》。信里没有讲什么大道理，而是给年轻人讲了2个自己的亲身故事。第一个故事是他童年辍学的经历。小时候的莫言和很多农村孩子一样，因为时代的原因没能继续读书，只能每天放牛割草。同龄的孩子都在学校里上课玩耍，他却只能一个人待在田野里。那种没人说话看不到头的孤独感，换作现在的孩子可能根本没法想象。但幸运的是，他得到了一本新华字典。那时候农村里书少，谁家有本书都当宝贝似的藏着，轻易不外借。只有这本字典是属于他自己的。他后来认识的汉字，大部分不是在学校里学的，而是靠着这本字典自学的。这本小小的字典，在他最孤独、最穷困的时候，像一盏小灯一样，陪着他熬过了那段看不到头的日子，也为他后来拿起笔写小说打下了最基础的底子。第二个故事就是书名里那阵大风。小时候，他跟着爷爷去荒草甸子割草，回家的时候突然遇上了极端天气，一根飞速旋转的黑色风柱像一头怪兽一样朝着他们压过来，还伴着雷鸣一样的呼啸声。小莫言吓得赶紧问爷爷那是什么，爷爷只是淡淡地说了一句：风，使劲拉车吧，孩子。后来的场面，现在的莫言先生写出来，依然带着让人揪心的画面感。风越来越大，车上的草被刮得一干二净，小莫言自己也被风刮倒在地，死死抓住2丛牛筋草才没被卷走。他转头看爷爷，爷爷双手攥着车把，脊背绷得像一张拉满的弓，双腿在不停地颤抖，身上的小褂子被风撕破，只剩下2个袖子挂在肩上。爷爷就这么和大风对抗着，车子没能前进，但也没有后退半步。大风终于过去了，爷爷还保持着那个姿势，像一尊雕塑一样站在原地。过了好久，他才慢慢直起腰，手指蜷曲着都伸不开了。莫言先生说，爷爷和狂风对峙的模样一辈子都印在他的脑海里。很多人会问，那时候他们赢了吗？莫言先生说，风把他们的草都刮光了，车子没往前走，但也没后退，他们就像钉在大坝上一样，没被风刮走。这就是胜利。他在信里说，一个人可以被生活打败，但是不能被他打倒。这句话后来成了很多年轻人的座右铭。其实这2个故事本质上是一回事。一本字典给了他对抗孤独和贫穷的底气，一个爷爷给了他对抗困难的勇气。不是说要去战胜所有的大风，而是哪怕风再大，也要站稳脚跟，不被吹倒，不认输。这就是不被大风吹倒的真正含义。聊完了人生里的大风和字典，咱们再聊聊莫言先生这个笔名的由来。其实莫言不是他的本名，
他的本名是管摩业。这个名字的由来还得从他小时候爱说话的毛病说起。小时候的莫言因为辍学放牛，整天待在田野里，没人说话，就自己跟自己玩，对着牛说话，对着天上的白云说话，对着树上的鸟儿说话，甚至对着路边的一棵树自言自语。有一次，他对着一棵树念叨了半天，被路过的母亲听到了。母亲赶紧拉着父亲的手说：“他爹，咱这孩子是不是有毛病了？”后来他长大了，参加生产队的集体劳动，进入了成人社会，爱说话的毛病还是改不了。有时候当着长辈的面乱说话，有时候跟伙伴们聊起来就没个完。母亲实在受不了了，苦口婆心地劝他：“孩子，你能不能不说话？”那时候的莫言被母亲严肃又心疼的表情打动得鼻酸眼热，当场发誓再也不说话了。但一到人前，肚子里的话就像一窝被惊动的老鼠似的往外窜，说完又后悔得不行，觉得自己辜负了母亲的教导。后来他开始写小说，为了提醒自己少说多写，沉下心来打磨文字，就给自己起了莫言这个笔名。但就像母亲常骂他的那样，狗改不了吃屎，狼改不了吃肉，他还是改不了爱说话的毛病。后来也因为说话得罪了不少人，不是因为他坏，而是因为他说的话有时候太实在，或者不合时宜。不过随着年纪越来越大，他的话也越来越少了。他在文章里说，现在想想，母亲的在天之灵应该能感到一些欣慰了吧。这个笔名就像一个无形的提醒，让他在写作的时候多听多看，少一些聒噪，多一些沉淀。接下来咱们聊一个很多人都好奇的话题。莫言先生说自己是女性崇拜者，还因为丰乳肥臀被人误解为贬低女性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首先得说，这个误解其实源于大家对小说的背景不够了解。丰乳肥臀写的是半殖民地半封建的中国农村，女性在那个时代的处境有多艰难。在旧社会，女人被压在社会的最底层，甚至不如畜生。如果结了婚不能生孩子，会被婆家赶回娘家。如果生不出男孩，在家族里连基本的地位都没有，公婆、丈夫都会冷眼相待。小说里的上官鲁氏就是这样一个底层女性，她为了生存，为了能在那个环境里活下去，只能用一种在现在看来可能不符合传统道德的方式，生下了一堆孩子。很多人说上官鲁氏是荡妇，但莫言先生说，如果你了解那个时代的乡村底层生活，了解她所处的家庭处境，就会对她充满同情，而不是辱骂。该被辱骂的是当时的黑暗社会和封建礼教，而不是这个为了生存苦苦挣扎的女人。他写这个母亲，其实是借她的眼睛控诉那个吃人的社会，歌颂母性的伟大。他在文章里举了火把与口哨里的三婶的例子。三婶的孩子被狼叼走了，他没有哭天抢地，而是像一个足智多谋又勇敢无畏的将军一样，偷偷制作武器，制定复仇计划，最终端了狼窝。那种冷静、果断和勇敢，很多男人都未必做得到。他说，每到最困难、最危险的时刻，女人比男人要坚强，比男人要伟大，因为女人多了一层属性，母性。母性可以让女人上天入地，上刀山下火海，生死不怕。一个母亲为了自己的孩子，什么都可以付出。她还举了冰心的一个亲身经历。冰心的丈夫住院，有一次院长打电话让她去医院，她到了之后，看到丈夫身上盖着白床单，第一反应是丈夫去世了，但她没有放声大哭，也没有晕倒，
而是转身跑回家，煮了一大碗面条吃下去。他想的是，家里还有孩子和老人，他不能垮掉，得先安排好后事，照顾好公婆和孩子。后来才知道，丈夫只是蒙着床单睡着了，院长是让他安排出院。这时候，他才突然浑身没了力气。莫言先生说，这个细节看起来反常，但其实非常合理。这就是文学里的反常合道。真正的文学，就是要写出这种藏在人性深处的真实。而女性的这种坚韧，就是她一直以来都在歌颂的。她说，丰乳肥臀里的母亲对孩子的爱，超越了利益和阶层。这种大爱是人类能够生存下来的重要保障。所以，她说自己是女性崇拜者，不是说说而已，而是她真真切切地看到了女性的伟大，并用文字把这份伟大写了出来。聊完了女性的伟大，咱们再聊聊莫言先生最在意的事情——写作。他在我保持年轻的秘诀里说，写作是他和时间抗衡的手段。他说，时光飞逝，自己的身高缩短了，头发少了，皱纹多了，但只要拿起笔写作，就能再造自己的少年时光，就能挽住岁月的车轮。写作的时候，身体可以衰老，但精神可以永远年轻。他的写作日常在我的一天里写得非常接地气。立秋之后，北京的天气还是很热。他中午不会出门，多半是睡午觉。午觉能睡2-3个小时，甚至4-5个小时。起床之后，先泡一杯浓茶，点上一支烟，然后坐在书桌前乱翻书。他说自己从来没养成认真读书的习惯，有时候还会从书的后面往前看，觉得有趣了再从头看，看累了就站起来在屋里转圈，像一头关在笼子里的野兽。有时候会打开那台用了10几年的电视机，如果有戏曲节目，他就会兴奋得浑身哆嗦，一边转圈圈，一边跟着戏曲的节拍动，还会用羽毛球拍子转着圈锻炼。戏曲结束了，他就会郁闷，就去冰箱里找吃的，要是冰箱里没有，就去家附近的菜市场买菜。他还说，北京现在的菜市场1年4季都能吃到西瓜，不像以前中秋节的时候西瓜都很少见。但东西多了，反而觉得好东西少了。有时候他去买菜，会顺便在收发室拿晚报，看完晚报差不多就到晚饭时间了。下午有时候会有记者来采访，有时候会有朋友来做客。以前他口无遮拦，得罪了不少人，现在年纪大了，多了些世故，一般不随便议论别人，能说好话就说好话，说不好就打哈哈。这看起来就是一个普通老人的日常，但其实藏着他对生活的热爱和对写作的敬畏。他不是那种整天坐在书桌前苦思冥想的作家，而是在烟火气里寻找灵感，在日常的琐碎里沉淀自己。他还在书里分享了很多影响他的诺奖作家，还有自己的写作小技巧。比如他说，阅读是最好的老师，任何一个作家的文学之路都是从阅读开始的。读得多不行，还要多写。初期写作不要回避模仿。他自己的第一篇小说《春夜雨霏霏》就是模仿茨威格的一个陌生女人的来信。鲁迅的《狂人日记》也是模仿果戈里的同名小说。关键是模仿之后要慢慢形成自己的语言风格。他还说，写作可以从自己写起，写自己亲身经历的事，写身边的人和事，写自己感受最深的事。比如洼里的姑姑，就是他生活里真实存在的姑姑，是大爷爷的女儿，高密东北乡成千上万的婴儿都是他接生的。这个人物本身就充满了传奇性，所以才能写成文学里的典型人物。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技巧，
就把小说写成给亲朋好友的信件。他说，很多人写小说的时候会觉得落笔困难，但如果当成写信，就会轻松很多，因为写信的语气更自然，更贴近生活。另外，写作的时候一定要调动全部的感官，比如写一朵花，不仅要写它的颜色、形状，还要写它的气味，周围有没有蜜蜂、蝴蝶，花瓣上有没有露珠，皮肤感受到的温度，甚至联想到的画面，这样写出来的细节才能让读者身临其境。他还说，自己最宝贵的财富就是在农村生活时听到的那些故事和传说。他的老祖母、爷爷、大爷爷都是会讲故事的人，从他们嘴里听来的故事培养了他的想象力和自信，让他敢在文学的世界里天马行空。他还提到了福克纳的《喧哗与骚动》，读到第4页的最后2行，我已经一点也不觉得铁门冷了，不过我还能闻到耀眼的冷的气味。看到这里，他突然就明白了，自己应该举起高密东北乡这面大旗，把家乡的土地、河流、树木、庄稼、花鸟虫鱼、痴男浪女、地痞流氓、英雄好汉都写进小说，创建一个属于自己的文学共和国。从那以后，他再也不用为找不到写的东西发愁，而是发愁写不过来。这就是高密东北乡的由来，也是他所有作品的根。聊完了写作的门道，咱们再聊聊普通人最关心的2个问题：人活着到底有什么意义？平凡人该不该有远大理想？首先说人生的意义，莫言先生说，这个问题太大了，历朝历代无数人都在探索，但没有确切的答案。他觉得，构成我们身体的物质元素能以如此奇妙的方式组成有情感、有理想的鲜活的人，这本身就是宇宙的意义。我们活着的终极意义，就是探究宇宙和我们自身的奥秘。他在《生死疲劳》里引用了佛教8大人觉经里的话：生死疲劳从贪欲起，少欲无为，身心自在。意思是说，人的痛苦和疲劳都是从欲望来的，欲望越多，苦难越重，失望越大。当你觉得痛苦无法排解的时候，想想6道轮回都是虚空，痛苦的程度可能就会减轻一些。他还说，从宇宙的尺度来看，地球不过是一粒微尘，在这粒微尘上的功名利禄、是是非非，其实都没什么价值。但反过来想，能成为一个人本身就是巨大的幸运，哪怕有痛苦，也是作为人的体验。很多伟大的科学家到了晚年都会相信有一种至高无上的力量，比如杨振宁先生说的，那些科学规律本来就存在，只是被人类发现了。这和佛教的思想其实是相通的。他写生死疲劳，就是想把整个人类放到宏大的环境里，让读者产生一种居高临下的视角，产生一种对所有人的怜悯和宽容。不管是西门闹、蓝脸，还是洪太岳，都是悲剧的存在，都值得同情和理解。这种大的怜悯会产生大的宽容，最终产生大爱，也就是对人的命运的终极关怀。很多人会问，那平凡人该不该有远大理想？莫言先生说，这个命题本身不一定成立。首先，每个人都是平凡的人，真正不平凡的人往往自认为很平凡。很多人觉得自己不平凡，其实恰恰是平凡的。从人的基本尊严和权利来说，大家都是平等的，没有谁天生就比别人高贵。他说，人都有自己的长处，只要发挥自己的长处，创造机会让长处得到最大限度的表现，就是一个不平凡的人。哪怕成了别人眼中不平凡的人，心里也要始终认为自己是平凡的，这样反而可能真的成为不平凡的人。
他还区分了平凡和平庸。他不喜欢平庸这个词，更愿意用平凡。平凡就是普通的生活，是大多数人的状态。这个社会需要平凡的人，比如清洁工、快递员、医生、老师。这些平凡的工作构成了社会的基础。而平庸是指一个人眼界不够高，见识不够精到，比较庸俗。这是我们要努力改善的。他说，我们不要排斥平凡，但要努力摆脱平庸，让自己有远见卓识，看透生活的本质，让自己的工作更有价值。那人要不要努力？要不要有理想？他说，当然要。少壮不努力，老大徒伤悲。要利用青春年华，努力学习，掌握技能，进入社会，创造美好生活，为他人服务，也为自己的生活努力。每个人都有理想，都有梦想，只要脚踏实地去做，争取让梦想变成现实，就是好的。没有标准的远大理想，只要有理想，就去努力吧。他自己就是从一个放牛娃，靠一本字典自学，一步步走上写作的道路。这就是平凡人通过努力实现自己理想的最好例子。他说，人生在世，还是需要努力的，需要有理想的。哪怕最后没能实现，努力的过程本身也是一种意义。聊完了人生和写作的大道理，咱们再聊聊莫言先生生活里的那些小细节，还有他对当下时代的一些思考。这些看起来和写作无关的事，其实都是他人生的一部分，也藏着他的智慧。首先是书法，很多人在网上看到过莫言书法，但莫言先生说，里面有很多不是他写的。他练书法其实源于童年的记忆。小时候村里能写一手好毛笔字的人会被人高看一眼。过年的时候，大家都会拿着纸和鸡蛋去找他们写对联。他的父亲也经常教育他要把字写好看，说写一手好字是谁也剥夺不去的。后来他在棉花加工厂做临时工的时候，有几个朋友写的一手好字，也给他树立了榜样。他真正开始练书法是2005年出国访问的时候，想带书法作品给外国友人，但自己写的实在拿不出手。回国后就开始练习。后来有了2块砖墨讯公众号，他写书法的频率就更高了。他说，书法和小说有相通之处，写到极致都是作家个性的体现。所谓字如其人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不过他说自己永远不会成为书法家，只是一个书法爱好者。然后是慈善，他和王真一起做了莫言童心项目，救助患先心病的儿童和孤独症患儿。他说，看起来是他们拿出钱来帮助孩子，其实是孩子帮助了他们。每个人生来都有善心，看到弱小的孩子都想保护。现实生活中，每个人都会有软弱的时候，需要别人帮助的时候。现在帮助别人，说不定哪天自己也需要别人帮助。在帮助孩子的过程中，他变得朝气蓬勃，年近古稀还在路上奔跑，拥有了充沛的创作激情。他握着孩子的手去天安门广场的时候，心里得到的安慰远远超过了付出的东西。所以他说，慈善不仅是付出，更是获得。接下来是人工智能。现在 AI 写文章已经不是什么新鲜事了，很多人担心作家会失业。莫言先生说，作家这个职业短期之内不会失业，因为塑造个性化的人物，使用个性化的语言，是作家的立足之本，这是 AI 很难做到的。但他也说，技术发展的潮流很难拒绝， AI 会倒逼他创新，让他更突出自己的个性。他说，不能让技术主宰人类，只能让它成为服务人类的工具。如果依赖技术，不愿意动脑筋，
对整个人类都是伤害。所以他建议，既要对技术保持开放心态，与时俱进，也要保持清醒的头脑和足够的警惕心。还有创意写作，教育部已经把创意写作纳入了2级学科。莫言先生说，文学创作是可以教的，但不是教技巧，而是帮助学生发现自我，发挥自己的长项。他在解放军艺术学院学习的时候，最大的收获就是通过阅读和写作，发现了自己的道路。他在北师大的大师工作坊和年轻作家一起研讨作品，教学相长。他也从年轻作家身上学到了很多新的东西。他说，每一个时代都有每一个时代的作家，因为每一个时代的生活都不一样，同一个时代的作家，出身、教育、性格都不一样，所以写出来的作品也不一样，这就是百花齐放。他还说，实在写不出来的时候，就左手举觞，右手拿笔，耐心等待灵感袭来。这看起来是一句玩笑话，但其实藏着他对写作的耐心和敬畏。写作不是一蹴而就的，需要等待，需要沉淀。最后是阅读经典。他说，现在的阅读主要是重复阅读，回头看当年读过的书，比如《战争与和平》《静静的顿河》，他80年代的时候就反复读过，现在过了40年再读，还是有很多新鲜的感受。他说，随着读者的成长，书也会成长。虽然书还是那本书，但读的人状态不一样了，读出的东西也不一样了。这就是经典的魅力。好了，各位听众朋友们，咱们今天聊《不被大风吹倒》这本书就到这里。其实这本书里的每一篇文字都是莫言先生人生的切片，有童年的孤独和温暖，有写作的困惑和热爱，有对世道人心的思考，有对当下时代的清醒。没有谁的人生能一帆风顺，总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大风。有的风是生活的磨难，有的风是时代的洪流。但正如莫言先生说的，哪怕风再大，只要站稳脚跟，不被吹倒，不认输，就是胜利。我们不一定每个人都能成为作家，但我们都可以成为不被大风吹倒的人，用知识充实自己，用勇气面对困难，用善良对待他人，用热爱对抗岁月。最后，也希望大家都能在自己的人生里找到那本属于自己的新华字典，找到那个像爷爷一样的榜样，在大风刮来的时候，能握紧自己的车把，站稳自己的脚跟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次再见。